宋谦。好，回到我们现场来，徐律师，这个双鹰大对决会是一场什么选举？刚刚有人特别提到啊，这个邱毅刚刚好一起，俨然是蔡英文的竞选总部哦，俨然是在蔡英文的身边，是不是有装什么监视器哦？来，怎么看？我跟马英九的参选宣言，你发现他好像针对的不是，已经不是针对蔡英文了，他本来都是针对蔡英文在打，现在他不针对骂扁啊，哎，对他现在其实针对的就是扁，所以他要问说。由邱毅来讲说，嘿，你蔡英文是不是要特色扁啊什么？他就把目标拿去对扁，然后阿扁就好像他的政治提款机。现在中产阶级还会相信这一套吗？啊，但是马英九认为把阿扁拿来当作政治提款机，还是有票，还是有票有效，所以大家试图用全部的力量要把阿扁跟蔡英文是这样转在一起绑在一起，所以才会讲说你要讲清楚哦，你要特色扁，才会用这一步。人民有那么笨吗？来，建昌大哥。我想咱民进党现在看到一个正向的方向，过去的代志哦，咱来关心检讨。但是足侪人民希望咱民进党有一个正向的目标，要带领咱走入另外一个阶段。我是希望讲未来八个月内底，不管你用什么奥赛波就对了，但是咱来提出咱的主张，要有负责任的方案，向人民做数据，咱来定这个数。是，好，谢谢大家，谢谢，感谢。